又下雪了，今天的雪里带一点小冰渣儿，不是冬天那种飘的雪花了。Hello，我是蛋糕师小贤贤，今天要做的蛋糕有点多，一个6寸加一个4寸，还有8个纸杯。前两个视频拍到的那些学员，大部分都已经毕业了，新的一批学员也马上就要来了。其中有一个就让我印象深刻，当我看见他要来的那个信息，简直就是头皮发麻，头脑发懵，毫不夸张。给你们看一下我当时收到他信息时的界面。我回复的当天，他还在考虑要不要线上学。第二天就说要来，害怕联系不到我。结果第三天就到哈尔滨了。然后我是又过了2天上去发视频，才看到他的留言，看到他的信息，整个人都是懵的。然后立马把电话拨了过去，还好他还在哈尔滨。于是第二天就来我这里学习了，真的是满满的惊喜加惊吓，毫不夸张。目前已经到位的这个学员是河南的，还好他不是吃货。接下来的两位我还没见面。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上一批的学员大部分个个都是吃货，他们走了之后，我就打算清淡饮食2天，不再胡吃海喝了。其中佳木斯选手在我们吃饭的时候是起到一个兜底的作用，就是大家如果都吃不完了，就他负责收底，不浪费，光盘行动，导致他来这儿学习15天，长了10斤秤。刚来还是一个帅小伙，走的时候已经多了一层下巴了。就天高一很好，你也想在场。秋风细细带凉，已漂亮。想象中的你。做蛋糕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自己像一个监工，边吃边看他们练习，顺便说哪里做的不好，哪里做的不对。佳木斯选手是最后一个毕业的，所以多给他2个镜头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一刀，我帮你吧，这也太难受了，这也太东北味了，这太难受了。哎，停，哎，好看，好看。咱们俩吃一个吧，好，否则我吃不完。接下来快速展示这些天吃的美食，真的是人多吃饭香，普普通通的小吃都变得好诱人。龟锅也是这里的特色。最后搂了顿小烧烤结束，拜拜了各位。